如何做三维圣诞树？圣诞节快到了，做一个圣诞树来装点屋子，增加节日的气氛吧。今天几分钟课堂就教你折三维圣诞树。你将需要三种颜色的卡纸，一张彩色纸，剪刀，双面胶。第一步，分别从三种颜色的纸上剪取三张圣诞树形状的图案，尺寸逐次减小。第二步，剪取12个小正方形卡片，把其中的6个一个一个的叠放并粘贴成块，另外6个用相同方法粘贴。把一个卡片块粘贴于最大的圣诞树的上端。另一个粘贴于中等的树上。第三步，把中等的树的树梢粘贴于最大的树上，最小的树粘贴于中等树上。第四步，剪取小星星来装饰三棵树。可在背面贴上丝带，使树可以悬挂展示。你知道吗？在中国和日本，圣诞树于19至20世纪由美国传教士传入。